大家好，我是慧慧。秋天的天气非常的干燥，今天用一个莲藕给大家分享一个非常适合秋季喝的养生汤，下面我们来看一下吧。首先我们在选莲藕的时候，一定要选择两头带藕节的，这样子里面会比较干净一些。把莲藕两头去掉，用削皮刀把莲藕去皮。秋天之后呢，我们要多吃一点莲藕，因为白色入肺。秋季的天气非常的干燥，莲藕可以起到一个润肺止咳的作用，所以说秋天要多吃点莲藕，多喝一些这个养生汤，还不容易上火。尤其是女性朋友们手脚冰凉、胃寒、气血不足的，要多喝一些。莲藕清洗干净，切成厚片儿，再给它切成长条儿，切成小块儿。放入大碗里，倒一点白醋，防止氧化变黑。再倒入适量的清水，给它放一边浸泡一下。准备一块去皮的生姜，切成薄片儿，放入碗中备用。准备一把红枣，再放入一把枸杞，倒入适量的清水，也给它浸泡一下。加入枸杞和大枣可以起到养血安神的作用，对于脾胃虚弱、失眠多梦的朋友也可以多食用一些。清洗干净之后，把水给它过滤一下。准备一个吸管，把大枣核给它取出来，这样很轻松就能取出来了。看一下，再准备七八粒的干桂圆，把外皮剥掉。桂圆也可以起到一个补气补血又安神的作用，平时记忆力不好、虚劳过度的朋友也可以多食用一些。再放入几块姜糖，我们所有的食材都准备好了。准备一口砂锅，放入姜片、干桂圆、姜糖、大枣、莲藕，倒入没过莲藕的清水，用勺子搅动一下。这里我们为什么选择砂锅呢？因为砂锅的保温性比较好，它还可以使做出来的莲藕汤气味比较浓郁。盖上盖子，开中火熬制，十分钟之后打开盖子给它搅拌一下，盖上盖子再煮十分钟。时间到，打开盖子，我们把洗干净的枸杞放入里面，再煮两分钟。这个枸杞呢，一定要最后放，要么就都煮烂了。再搅一搅，最后煮着这个莲藕变成微黄色，汤汁也非常的浓郁了，就可以出锅了。一道非常营养又美味的莲藕养生汤就做好了，莲藕现在也是非常的绵软了，加上枸杞、桂圆和红枣，补气又补血，在口感上也是非常的甘甜，超级的不错。这个养生汤强烈推荐给大家，非常适合这个干燥的秋天。喜欢的朋友们就赶紧试一下吧。喜欢慧慧的视频，请点击关注转发。拜拜。